加料器要装的那个漏风勺，这边漏风勺，这边有间隙，这边有间隙，可以粉末进去，不能产生摩擦。加料器这底部都要加的，装的稍微紧密一点，产生间隙大的话，漏粉就大。装好加料器，先把那个填充料剪掉。剪的时候看一下，这边有个填充调节的，它调到最高的时候调可以，还可以往上调，但是呢会脱轨的。一般调到角度出来就可以了。调到这个，这样差不多了，再把这个厚度呢调到3左右，看这边，把这个厚度调到3左右，这边有个指示的，到3，再装那个料桶。料桶的高度根据你的物料，根据它的物料如果流动性好的话呢，料桶装的低一点；流动性不好的话呢，稍微高一点。如果没有流动性的话，你这个物料不能压算积压片的。装好，把那个料桶锁死。装好以后，检查一下这个料桶是不是跟模具产生摩擦，这边摩擦碰到了。一切准备好了以后，就可以压片了。料加进去以后，先开机慢一点，慢一点，看出来的片剂，这边出来的片剂到那边，看片剂的硬度达到了，现在硬度还达不到的话呢，增加填充量或者减少厚度都可以。像这个硬度表面有光洁了，棱角分明的话，说明这个物料已经压到最硬的时候了，机器已经达到要求了。能不能压出机器压出片剂的话，就是看你的物料好不好，一般机器都不会产生什么问题的。已经达到最高要求了，硬度一旦超过压力了以后，它机器会自然停掉的。那就好了。还有吗？没有。停掉的话呢，转这个手轮，
把模具转到中心位置，或者转到中心位置，或者减压力，或者减厚度，减掉一点厚度，或者是减填充量都可以。开启了，开启以后感觉硬度不够的话，再增加一点，再增加点压力，可以增加填充量，也可以减少厚度。注意，哎呦，别的没什么了吧？我装模具呢，装模具呢，你给他。不管是异形虫也好，不管是异形虫和圆形虫，装法都是一样的。这里没有异形虫，只有圆虫。没关系。快关机了，没电了。啊？快关机了，没电了。没电了也。发一点给他们就可以了，我装一个就可以了。老子的电话丢了太送，打先下来是吧？手动盘不能开机。弹到这个位置以后，把模具拿出来。因为这是圆形虫，圆形虫跟异形虫的差距就是这边有个键，异形虫这边有个键，圆形虫是没有的。放进去，要这样松动，很松的就可以了。模具套在。中模套在上冲上，按下去，刚开始轻轻的敲，敲到一半左右重一点，打我，那我怎么等着几个打我？敲好了，你看啊，要很松动的，中模要低，中模要比这个转盘要低，是吧？低了以后，把中模螺丝锁上就可以了。下冲，下冲是从这边装进去的。这边有个盖子，有个盖子，下冲往这边伸进去，装进去以后也要很松，知道吧？好了，没什么话头了。
好了是吧？啊。好。